我常常在想，从前有一个少男和一个少女，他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向往未来。后来他们相爱了，可是有太多的阻碍让他们无法逾越。他们为了对方的幸福宁愿牺牲自己。魏如风。如花，我喜欢你哥哥，你帮我追如风好不好？我想请你假装扮演我的女朋友。虽然他们痛苦挣扎，但是他们的内心始终坚守着爱情的信念。如花最在乎你这哥哥了，所以我想第一时间请求你允许我追求你的妹妹。你很优秀，陆源，但他是我爱情的无可替代。爱情是没有办法控制的，他已经把这里填满了。如果以后有人欺负如花，你就要像这样狠狠地揍他，直到有一天是想留在那个人身边。他们终于明白了，是的，他们的心，我爱那个人，已经不可能分开了。我什么都可以放弃。我不能让你去冒这个险。郑彤、胡永斌，你都忘了什么？只要能抓住程浩，完成我父亲和胡永斌没有完成的事情，还给他们一个证明，我可以放弃一切。我常常在想，属于我的命运是什么？为什么一夜之间我成为了一名孤儿，失去了全部记忆？但是在这一刻，我知道，那就是遇见你，奔向你。我知道，你是把最后一口气留给了我。
如花，好好的活着，替我活下去，要幸福开心，替我活下去。我想等到求婚的时候再谈。羞涩初吻你的脸颊，换心。根据现在的情况，如果不换心的话，最多能拖半年，甚至连半年都拖不了。怎么样？你和夏如画的血型以及各项都非常匹配。感受在眼中，轻易的觉察，我仿佛已听见离别的。帮我个忙，万一我有什么意外，我会把我的心脏移植给如画，你让他好好代替我活着。谢谢。如画，我可以放弃一切，但是绝不可以放弃你。相同的心把我们连在一起，连在一起，连在一起。我看见了，看见了，你正奔向我。是的，奔向你一直都是我的命运。我答应过你，魏如风会陪着夏如花，永远不离开。永远。记忆悄然回放，琴弦黑白嘶哑，花开幸福了盛夏，等海风去酝酿，让思念在萌芽，花开的半夏，我依然守望灯塔。断机悄然回放，如风，我们来到灯塔了。爱到地球，我们永远在一起了，永远，让幸福都戛然停止。